Hello， 小伙伴，我是小林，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一波早秋的衣服们。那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基本上都是淘宝上买的，然后有一些呢是品牌的天猫旗舰店哦。不要怕，我知道现在很多地方都还是处于高温，所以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呢基本上都是这个季节可以穿的，然后天气再冷一些的话穿也没有问题。那我们就赶紧愉快开始今天分享吧。这件衬衫是 COS 家的经典款，基本上他们每个季节都会出，只是说颜色不一样哦。我自己还有一个蓝色和绿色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它面料是莱赛尔的，很亲肤而且有垂感，我自己是特别喜欢它的款式，就穿上以后有一种非常洒脱随性的感觉，不像有些衬衫穿上去可能会有一点点严肃和死板，而且它穿在身上之后完全没有束缚感，我现在就特别的喜欢这种感觉。搭配上呢，我还是比较喜欢把它塞进夏装里面。那如果大家是搭配裤装的话，就建议选稍微宽松一丢丢的裤子，因为这件衬衫呢它是有一点长而且又有一点厚度，如果大家选很紧身的那种裤子的话，它这里可能会有鼓包这个问题。我这里也放一张就是我搭配裤子的街拍图片给大家一个参考。那今天呢就是像我平时通勤上班穿的话，我就会给大家搭配一个半裙，然后这条半裙也是上一期视频里面有出镜过的，这样搭配穿呢就比较适合平时通勤这样子。如果小伙伴喜欢活泼一些风格的话，也可以把它跟 A 字短裙一起搭配。这件衬衫真的就是可搭配性比较强的一个单品。跟大家分享一组我自己近期超级喜欢的秋冬配色，就是蓝色加大地色系。我这里也有就是穿着这套去街拍，这里放图片可以给大家参考。那因为今天就这两个颜色我自己都是大面积使用，所以这个蓝呢我就选了一个饱和度比较低的雾霾蓝色。那如果小伙伴就是小面积的使用这个蓝色的话，其实可以像这个街拍图片这样，选一些饱和度稍微高一点的蓝色，也是蛮出挑蛮好看的。这条半裙是优衣库优写的，它真的就是板栗的颜色。面料呢是那种棉质的，它的面料有点像我们运动服的那种面料，可能是因为它的面料有原因，这条裙子就是有一丢丢休闲的感觉，虽然它是这种长款的 A 字半裙。我知道现在穿西服外套即便是在空调房里面的话还是会觉得有一丢丢热，但是我还是忍不住想跟大家分享，那大家可以先有一个参考，之后等天气凉一些的时候再考虑入手。我现在身上这一件呢，我比较喜欢它这个颜色，它是那种浆果的红色，属于比较饱和度比较低的那种红色，但是它又不会像酒红色一样那么深，酒红色可能有时候穿不好的话会有一丢丢显老气，但这个颜色我觉得穿上去还蛮提亮肤色的。它版型呢是这样一个溜肩，然后是一个呈 A 字型的搭配，上面呢我觉得里面直接搭一个这样背心的内搭，或者搭配衬衫下面配一个牛仔裤，这样简简单单的就蛮好看的。而且因为它下摆这里是比较宽松的，其实对于就是像我一样胯比较宽的这个问题是有一点修饰作用的。这件西服外套也是我这段时间入的比较满意的一个外套。大家之前都一直让我分享西服外套，但是我都没有轻易的分享。因为就像今年比较流行的那种非常廓形很宽松的，其实我穿起来是撑不起来的，就是有一点像偷穿老爸的西服外套的感觉。但是那种有垫肩就是收腰比较修身的款式，我穿上就有一种莫名的土味儿。所以就这件呢就我穿上正好，就是它也是一个宽松版型的，能看到它这里肩部会有一点加宽和延展，但是不会说显得肩非常的宽，就是穿上之后是能够去撑起来的。版型上面也没有一个收腰的版型，整个给人穿上去的感觉是比较帅气比较英气的那一种。搭配上面呢就是可以跟牛仔裤一起搭配，那我把里面呢因为这个外套颜色就是现在穿是有点深的，所以我里面就穿了一个蓝紫色的一个小背心，然后搭牛仔裤这样子，整个色系上面有一点提亮。或者也可以把它跟今年比较火的这种缎面的半裙，就是鱼尾半裙进行搭配，这样子搭配的话就可能会看上去更加优雅一些。这件颜色真的超秋冬，就是这种焦糖色的版型我个人也是蛮喜欢的，它是那种宽松的直线剪裁的版型，没有收腰，肩部这里呢也是会有一些延展和加宽。那如果是本身肩就特别宽，然后又很介意就是穿衣服显肩宽的小伙伴，这件可能就要考虑一下。那如果是正常肩宽或者窄肩一点小伙伴的话，是可以尝试这样的西服外套的。它自己是有配一条腰带，而且它腰部这里呢是有一个孔的，那这个腰带可以从这个孔里穿过来，半系在这个西服外套这里，可以有一个突出腰线的效果。我今天是在里面搭了一个白色的内搭，因为这个外套颜色本身有点深，搭一个白色的内搭可以有这个提亮整体色调的效果。下面呢我是搭了一条黑色的缎面的半裙，我觉得初秋的时候就特别适合这样子去穿。这个扣子不要扣起来，就这样敞开，因为它内搭和裙子是不同的颜色的色块，所以就有一个突出腰线的效果，所以不用担心这样
穿，身材比例不好。之前有小伙伴让我分享稍微评价一些比较适合初入职场穿的啊，那我近期入的这件衬衫呢，它是优衣库的，价格不会很高，性价比比较高的一个衬衫啊，穿上去很亲肤，但是它唯一有一点点小缺点，就是它面料比较容易打皱，所以小伙伴在穿之前呢要注意把它熨烫好啊。另外它搭配上面呢，就可以像我这样搭配阔腿裤或者西装裤，也可以像我今天这样搭配一个半裙，都是比较适合上班通勤穿的。这条裤子也是优衣库优系列的，其实它去年就有出，然后我买了一条白色的，之前看过视频的小伙伴应该很有印象，那条白色的裤子我就使用率特别高，一直反复拿出来搭配啊。其实这两个版型基本上是完全一样的，有一点小小的区别就是它今年这里是有扣子和拉链的，去年呢就是这个腰围这里完全是松紧的啊，但是裤子整体的版型呢就是基本上都是一样的。我自己是特别喜欢这条裤子的版型，真的是梨形身材的福音，穿上之后有显瘦显腿长效果，搭配方面也没有太多的难度，可以把它跟卫衣或者 T 恤牛仔外套搭配，走一个比较休闲的风格。 OK， 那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希望能对大家早秋入手一些衣服们有参考和帮助啊。那如果有些小伙伴刚入职场不知道怎么穿的话，其实可以去关注我的小红书和微博，我会在那里每日更新一些自己比较喜欢的通勤搭配。那如果大家喜欢这期视频的话，也别忘了给我多多点赞投